成功！给小老鼠做个早餐。成功！免费起价，放进去。妈妈也忘记放了。出来。鸭子汉堡了，先煎个牛肉。这里，好了，把牛肉煎出来，放点蔬菜。鸡饼酱，还有片牛肉，再放一些鸡蛋，汉堡做好了。这上面还有营养的。哦，这样的啊。这是蔬菜多。放点调料，盛出来。这碗也太小了。把这个吧太小了，都掉出去了，掉了就掉了呗。小老鼠打个电话，哦，你在路上，他在路上了。